到10分钟不到上来，鲜炒牛肉，看着咋样？不用看着咋样？爽。大家好，我是狂客。今天在小寨这边办事儿，兴善寺西街这有家鲜炒牛肉，我伙计说美得很，给我推荐了一下，咱去尝尝，走着。刚坐到这儿，人家给端的这免费的小浆水菜跟花生米，美的。筷子还是这种独立包装的，上面带这个筷子头。来，往这儿一坐，二话不说，牙膏买个刘妈妈。这花生米外面还有椒盐，人家这还有手机支架，看剧比较方便。浆水菜，美的很。夏天你坐在这种空调房里面，舒舒服服吃个饭，不要冒汗，真的是很棒。出餐还挺快的，做到10分钟不到上来，鲜炒牛肉，看着咋样？这是口袋馍，这是牛肉汤，免费的浆水菜和花生米，美得很，单人餐，太棒了！跟咱陕西那个吃水盆的口袋馍不是一个东西啊，它是这种非常软软的这种小饼子，大片的牛肉，先尝片牛肉，它这个菜锅气还挺重的。牛肉香辣，有牛肉那个香味儿，应该是新鲜牛肉炒的，锅气还挺重，然后是酱香味儿，微辣，看着红，其实并不辣。假馍这东西，假馍肯定美，馍家万物。到了西安，啥都给我往馍里下。我特别爱吃这种葱，这一份单人餐啊，一个人其实吃完有点勉强，有点大。有点多，分量有点多，看着馍夹的啊，牛肉味非常足，然后炒出来以后，这个牛肉并不老，嫩嫩的，酱香味，葱的那个香味，然后是微辣，还反一丝丝甜，后味还有一丝丝甜，爽，它这个菜，空口吃的话稍微有点咸，加到饼里刚刚好。牛肉汤能喝出来牛肉那个香味，然后淡淡的一丝胡椒粉的味道，也不是很咸。难道根据年龄跟身体状况，随机的给每一位顾客碗里面加枸杞，给我的碗里面肯定要加。筋筋的这个饼，夹馍刚好。我本来准备只吃一个饼，剩下打包带走，太好吃了，就地解决，美了很，一定要把葱也加上一些，你知道吧？隔壁刚坐这儿美女点的鲜炒嫩牛肉，这儿女的来吃的还挺多的，加了2个饼，还有这么多肉，多加。能吃出来牛肉那个香味，非常不错。不用看着咋样，爽。这里边的辣子也香得很，你看，就这个小辣椒，它提供的并不是辣子那个辣度，它主要提供的是胡辣的那个香，加到馍里也棒。饭量小点的女生过来，我跟你说。点一个单人餐，2个人都够吃了。各位记得过来以后，辅料一定要加到饼里，因为葱呀、干辣椒，口味更加的复合，香味十足。店里面到处挂招牌都是鲜牛肉现切的，太棒了。这是这样馍。叠完，在小这儿急头白脸的吃了一顿鲜切现炒的牛肉，夹馍确实不错，好吃的很，这家推荐。好了，我是狂客，一个资深吃货。